日前，中国火锅第一品牌小肥羊在洛杉矶圣凯博开设新店。在中国，小肥羊火锅是家喻户晓。小肥羊自创立至今，连锁店面不仅遍布全中国，而且早已进入日本、加拿大、美国等国家。截止目前，小肥羊拥有530多家连锁餐厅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小肥羊运营经理 Jessica。今天因为方便更多的客人，就是有最近的餐厅选择，我们又在这个全统广场，人气非常旺的全统广场开了这家店。那大家都知道小肥羊火锅的特点就是不蘸小料涮肥羊，所以我们所有锅底的36种原材料全部来自于中国大陆，然后经过了美国 FDA 的化验，所以在这个进口的程序上和这个安全上大家可以放心。在经过细致的生产检验和检疫过程，小肥羊严格把关，确保每一个环节的食品安全。小肥羊汤头好，是因为小肥羊坚持以天然的方式培育每一种食物，坚持无防腐剂、无激素，不违规使用食品添加剂。小肥羊纯天然锅底，从绿色新鲜的原材料到醇厚鲜美的原汁汤底，按照中国古法食谱熬制，搭配上等食材，形成了不蘸小料吃火锅的独特吃法。然后很多客人就问说，那个小肥羊的羊肉到底是内蒙的还是怎样？我想在这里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们的羊肉全部采用新西兰6个月的羔羊肉，这样的话充分的保证大家这个羊肉的口感。小肥羊选取的上等羊肉，经过-4度24小时的低温排酸，改善口感，在-35度中速冻保鲜，确保肉质的卫生安全。如此高规格的生产管理，是小肥羊美味的又一秘诀所在。吃火锅要挑品牌，我很喜欢小肥羊，主要的原因是除了它这个锅子本身的鸳鸯锅呢，又具有养生，又有非常鲜厚浓郁的味道之外呢，其实它的羊肉才是最好吃的啊！你想想看，到哪里去找一个这种又嫩又滑又不肥又不腻的这种好羊肉啊？这种小羊肉呢，只能在小肥羊才吃得到。小肥羊秉承百胜集团饮食健康及平衡膳食的精神，致力为顾客带来高品质的食品。好棒！如果大家想吃到这个正宗味美的小肥羊火锅，大家现在选择非常多，可以去东区的海鲜馆店，然后也可以来我们这边现在西区的圣盖博传统广场店，然后圣迭戈的朋友呢，还可以去我们圣迭戈店。我们小肥羊争取做到离您身边最近的店。谢谢。中网电视采访报道。